妖伞只有我能附，别人没门。哼！是神花，你怎会有谋族之物？凑剧毒，付诸自己！神子小心！妖伞只有我能附，别人没门。妖神，你大闹苍穹之境的时候，就应该想到妖族会落到如此下场。堂堂妖神，妖力竟如此空虚，亏得我母神让我拿出此物，看来真神也不过如此。白绝，你不是昏迷了吗？大哥，神尊面前不可无礼。竟敢动用魔族之物，自负的去玄天殿前，等候你父神发落。罪君后池在哪？本君自会护下他，不用你管。你最好一辈子护着他，否则重伤真神之罪，他10条命都赔不起。子涵，子涵，神尊，我中毒已深，活不久了。别胡说，本尊实力可通天地，怎么会护不下你一人？是，我家神尊本事大着呢。可是神尊，紫月没了，森茧已死，我已将不在，以后谁护着你呢？先是月明，再是你。子涵，本尊答应你，从今往后便不再任性妄为。我答应你。